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厕所是一个比较阴暗、潮湿、容易聚阴的地方。厕所的方位、装饰摆设都会直接影响到居住者的运势和气场。我们家中的卫生间通常空间都不大，因此在植物摆放当中，我们更需要下点功夫。接下来就跟大佬来了解一下卫生间植物风水当中的讲究都有哪些吧。一、卫生间植物风水禁忌。一、植物宜放在侧门。卫生间内放盆栽，不仅可以改善空气，还可以起到装饰的作用。如果摆放的位置有利，还可以提主人的运势。如果把盆栽放在卫生间的侧门边上，可以增加人气，提高人缘，在事业上会有更多的机遇，遇事的时候还会有贵人出手相帮。二、不宜高过人。如今吊兰已经成为人们喜爱的植物，这是因为不止它不占位置，而且喜阴凉的地方，挂在哪里都方便，在卫生间里挂吊兰也是非常不错的选择。但是它却不适宜挂在比人高的地方，这样非但不能对主人有所帮助，还有可能使你的运势下降。三、冷颜色盆栽植物不宜摆放。在风水中，冷颜色一般指白色和蓝色，给人一种高傲孤清的感觉。其实冷色系的植物都是很漂亮的，不过不适合单一的被摆放在室内。如果从风水上说，白蓝色的植物都是比较阴冷的，给住宅带来阴冷之气。人们生活需要接触的是阳气，所以红黄色的盆栽植物才适合客厅摆放。四、不宜放仙人掌。放在卫生间的植物应该要适合种植在阴凉地方的植物，不宜太阳暴晒的，而仙人掌不适合这样的环境。不仅如此，仙人掌因为它的外观给人一种强硬霸道之感，对人的心理影响不小，放在卫生间这种地方就显得存在感太强了，所以不适合放置。五、不宜摆放散财绿植。卫生间中水流较快，所以在风水中认为卫生间处是不聚财、泄气耗财的象征，所以在卫生间处适宜摆放招财纳气的绿植，而并不适宜疏散财运的绿植。二、卫生间放什么植物风水好？一、平安树。卫生间是污浊之地，是浊气很重的一个地方，而且这种浊气很容易会污染整个房子，一旦污染就会严重的影响到居住人的财运以及事业运。那么我们就可以在卫生间旁放上一盆平安树，可以让平安树释放出清香的气体，驱除污浊之气，带来好的财运。而且平安树摆放在家中，还能给家中带来平安，家庭和睦。二、艾草。很多人都知道艾草是可以驱除人身体上的浊气的，还有很多人会用艾草洗澡或者泡脚来驱除身体的浊气。艾草是有很多功效的，如果把艾草放在卫生间里或者卫生间周围，都是能起到辟邪的作用的。相信很多人都知道卫生间的阴气是很重的，而艾草刚好能把卫生间中的阴气挥发掉，艾草放在卫生间里驱赶浊气，还能使自己的运势更好。三、吊兰。吊兰这种植物是可以释放出氧气的，同时还能吸纳污浊之气，所以这种植物放在卫生间里是最好不过的了。不仅可以净化卫生间里的空气，还能防止卫生间过于潮湿，会有腐臭的味道，所以我们也是可以在卫生间里面摆放一个吊兰的，用吊兰吸纳污秽气体，避免健康受到影响，另外还能隔离各种有害的气体进入，给人带来财运和福运。四、绿萝。绿萝是我们生活中常见的一种绿色植物，不仅具有很强的观赏性，而且能有效地吸收空气中的异味，改善空气质量，有绿色净化器的美名。绿萝生命力极强，只要有水就能活下来，被人们称之为生命之花。卫生间湿润的环境非常适合绿萝生长，将其放在卫生间里，不用管它也不用浇水也能存活，绿萝会自动吸收空气中的水分，将其转换成营养物质，所以新手也不会担心会将其养死。五、一叶兰。一叶兰和吊兰一样，都是属于兰花一类的，所以从外形上看没有多大的区别。一叶兰和绿萝一样，都是属于热带雨林植物，放在卫生间也是非常合适的。一叶兰在风水上来讲，对风水是有很强的修复功能的，对不好的风水能够吸收再利用，所以把一叶兰放在卫生间，可以吸收不好的气场，然后再释放出好的风水，使整个房子里的风水运势得到提升。六、君子兰。君子兰后是光滑的叶片，直立四箭，象征着坚强刚毅、威武不屈的高贵品格。并且君子兰可以报喜，民间传说，如果有好事将近，君子兰便可以提前开花。
而且如果家中家和兴旺，君子兰的花便会开得很旺盛。所以在风水学中，君子兰又可以镇宅旺财，摆放在卫生间中能化解卫生间杀气，非常利于住宅风水格局。七、虎皮兰。卫生间里面湿气比较的重，它的叶子可以主动的吸收水蒸气，去除掉里面的湿气，是摆放在卫生间里面比较好的选择，也会给卫生间内带来健康的风水。八、薄荷。它具有比较强大的杀菌和消毒的作用，会散发出浓烈的香气，可以盖过卫生间里面的臭气，但是因为它比较的喜阳，可以把它放在窗户台的旁边。九、紫罗兰。紫罗兰这个名字很有诗意，见到之后发现它正的如同名字一样，是一种非常美丽的植物。紫罗兰开花的时候，花朵是淡雅的紫色，看起来像冷艳高贵的女神，香味浓郁，闻起来很舒服，具有很强的观赏性。紫罗兰喜欢潮湿的环境，水分充足就能生长的旺盛，避免阳光直射，所以很适合放在卫生间养，但不过需要注意的是，要保持卫生间的阴凉通风，这样才能让其更好的生长。十、球兰。球兰是近年来比较受欢迎的一种网红花卉，这种花卉是一种垂钓植物，长势是非常旺盛的，叶片翠绿，花朵就像是一个小花球一般，对光照的需求不是很严格，开花之后还有淡淡的清香呢。平常不需要经常修剪，因为球兰是老枝开花，修剪了之后会影响开花的。三、卫生间摆放盆栽的好处。一、净化卫生间污气。在卫生间里面摆放的植物其实是可以起到净化卫生间里面的污气的效果的。很多人都知道卫生间里面的污气会比较重，在这个时候在里面摆放植物的话，自然就可以通过植物净化气息的作用来把这些污气都清理掉，是一种非常适合卫生间使用的方法。二、有利于卫生间通风。通风对于卫生间来说其实是至关重要的，因为如果通风不好，就有可能会导致卫生间的污气进入到自己家中，这样对家人健康是会造成威胁的，所以最好就是可以在里面摆放植物，这样就可以起到让卫生间的气息得到净化，也可以有利于卫生间的通风。三、吸收卫生间水气。对于卫生间来说，用水是一个很正常的事情，正因为卫生间用水量大，所以也就导致里卫生间的地面容易积水，积水的地面是会影响到自己家中的运势的，因此最好就是可以在里面摆放盆栽，这样一来就可以起到让卫生间的水气被吸收的效果，可以避免风水出问题。植物摆放不能过多，否则不利于人的身体健康。植物的摆放方位的讲究，不妨以五行属木的东方位、东南方位或是属性为火的南方位为首要选择，当然光线是否充足也很重要。以上就是关于卫生间养花风水禁忌的相关介绍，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好啦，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愿您时时心清静，日日事吉祥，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